市场波动加剧，比特币下行增压， ERC20 又一个财富密码起飞了，交易所大量资金流入， Bybit 成为最大的受益者。Optimism 全力开火，交易量首次超车 Arbitrum， 这幕后推手究竟是谁？贝莱德给出了最佳的风险投资策略，股票、债券、比特币，您猜在比特币的占比会是多少？元宇宙退潮犹如死水，为什么 Meta 亏损几十亿美元仍然不放弃不抛弃呢？告别蓝鸟之后，马斯克钟情字母 X， 开个价吧，推特的 X 账号大逃杀。用加密货币重新丈量世界，掌握24小时财富密码，一起慢慢变有钱。7月28号星期五，币链何在？我是 Michael。 昨天呢，我们的会员直播当中呢，再次给大家开启了我们全家桶财富密码的新一个代码 D2420 代币 MIIX。 战况如何呢？我们再一次刷新了我们的打币速度，短短25分钟之内10万次打击全部结束。目前呢，每一个地址的价值大概是360个狗狗，将近是200人民币。那今天上午的涨幅呢，接近是20倍，是不是还不错，对吗？那我们再一次带领着我们的会员朋友享受到了 DRC20 的财富红利，这是让人开心的事情。那如果想参与的话，不妨加入我们的会员，一起来见证 DRC20 新生态的成长吧。好，我们来关注一下交易所的储备金状态，这关系到整个市场的安全性，对吗？目前我们来看五大交易所的资金量都呈现出了净流入的状态，币安24小时流入了5000万美金，欧易24小时流入了2600万美金，而其他的小型交易所呢，资金流出的状态呢也不是特别明显，这说明大部分资金开始涌入交易所，交易可能会变得更加活跃。同时我们可以看到 Bybit 有34亿美元的储备金，并且最近的资金流入量也相当的踊跃。我们可以通过储备金的状况看到 Bybit 从当初默默无闻的小型交易所，现在已经悄悄挤进了前五的行列，而处在同一水平的 BitGet 被甩在了身后，所以我们得留意一下 Bybit 的后续发展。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大盘的价格。目前比特币在29200左右已经盘整了一段时间了，这个价格其实已经跌破了上方的箱体的，而且多次上攻之后都没有能够站稳。不过值得关注的是，目前为止空方还没有显示出它的力量，所以在29200这个价格能不能稳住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位置。那如果比特币继续往下探的话，那么我们认为说28500左右会是一个非常有力的支撑位，这也是 MA 均线120的支撑位，在这个位置应该有大量的买盘。好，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的挖矿难度吧。现在难度是52万亿，可以看到从2015年5月份中国大陆禁止挖矿的时候，难度有过一次巨量的下跌，之后几乎是一个陡峭方式的拉升，对吧？现在比特币的全网节点数量也在不断的增加，而且在熊市当中也依然没有受到影响，说明什么？说明矿工在持续的入场，而且大的资本也在持续的推升算力。虽然说这个使散户入场挖矿的门槛增高了，可是有句话大家别忘了，什么叫贴着庄家走？资本往哪儿走，咱们就应该往哪儿投，钱是不会说谎的。在 BRC20 没有崛起之前，矿工大部分的收益是来源于新增的挖矿奖励，大概占到97%，每天可以分享862个比特币的产出量。那随着 BRC20 持续的生态爆发呢，接下来就算有减半行情，我相信有了生态的发展，也会推动矿工收入的一个增加。虽然会更卷，但这里面的利益是稳健的一个红利。如果大家不想错过挖矿红利的话，还是建议要提早入场，特别是在熊市入场是最佳时机。我们希望经过每天新闻的梳理，能够让您对区块链世界有一个感性的认识，进而找到在币圈一个正确的投资的一个方式。如果觉得我们的节目有价值，欢迎给我们点个赞。我们来梳理今天的新闻。大家知道呢，在 Layer 2的赛道上呢， Optimism 和 Arbitrum 谁是王者，大家一直有非常多的争论。有个很好的比喻是说，如果把以太坊比作美利坚合众国，那么 Arbitrum 和 Optimism 就相当于加州和纽约，两个协议都有自己的独特之处，也都是被看好的 DeFi 的乐土之一。所以在 Layer 2的王者排位赛当中，各项数据来看呢， Arbitrum 似乎略胜一筹。所以就在大家把目光都放在 Arbitrum 身上的时候， Optimism 打了个翻身仗。什么原因呢？一起来看。根据最新的数据显示， Layer 2网络 Optimism 的日交易量在6个月来首度超越其竞争对手 Arbitrum。 截至7月27号， Optimism 的交易总数为844290笔，而 Arbitrum 的交易总数为63054笔，
Optimism 交易量猛涨是因为 WorldCoin 发行了代币 WLD， 这也使得 Optimism 的原生代币 OP 在过去24小时内上涨了 4.5%。本来呢，这个世界币的发行就是这一周的焦点。大家看到，全世界各地采集红墨的用户都在发布朋友圈，这是一个非常巨量的宣传。据说有三天时间就已经250万用户持有了世界币，而这个 WRD 就是基于以太坊主网Optimism 网络，所以 Optimism 带来了不少的交易量和关注度。然而对于 OP 代币的投资人而言，现在高兴还可能有点早，因为 OP 本周将解锁2400万颗 OP， 这相当于一次解锁流通量的 3.56%。 所以解锁之后，这个抛压市场能不能接得住可还两说呢。现在的价格是徘徊在29,000美元附近了，对吧？所以不管是比特币巨鲸还是图利的短期用户，大家都有一个困惑，到底是该买还是该卖的。就在很多人驻足不前的时候，一个铁头青出现了，就是这个月最大的亮点，它的名字叫贝莱德。先是在六月份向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提交了比特币现货的 ETF， 拉了一波，对吧？直接涨破了30,000美元。现在呢，又被人扒出了贝莱德去年的一篇论文。在论文当中，贝莱德对比特币可是吹进了彩虹屁呀！一起来听一下。这篇加密资产投资配置为主题的论文内容之所以在社群引起关注，因为其中给出了对于比特币投资组合配置的大胆策略，建议最佳风险投资组合分配为高达 84.9% 的比特币，以及 9.06% 的股票， 6.04% 的债券。比特币挖矿设备和托管服务提供商 Blockware 的首席分析师乔伯内特对此评论称，如果所有投资者都遵循贝莱德的最佳比特币配置，比特币的价值将超过所有股票、房地产和债券总价值的5倍。怎么样，这个策略是不是非常大胆？ 84% 的仓位如果都持有比特币的话，大家想一想，贝莱德是谁？他可是曾经管理过 9.4 兆美元的全球资产管理巨头啊。如果 84% 都是持仓比特币的话，那比特币的价格突破$100,000也只是轻松加容易了。所以大家看到，在这一波现货的 ETF 申请当中，贝莱德俨然就是领头羊的角色。这说明什么？这说明华尔街的传统的金融对于比特币投资的野心，他们非常知道比特币的价格未来会通向哪里。所以即使现在是熊市，大家看到这些大机构也是大举入场的，不管是现货还是矿业，我真的不相信他们只是虚张声势。为了梦想，扎克伯格持续的烧钱元宇宙，那么 Meta 的诗和远方到底在哪里？字母 X 的执念走火入魔，马斯克是不是疯了，直接开抢推特的 X 账号。我们再来看一下元宇宙板块吧。我们曾经说过元宇宙已经退潮了，对吗？怎么理解呢？大家看林俊杰三块土地亏了11万美元，亏上了热搜。 Sandbox 曾经的王者，现在日活用户才几百人。曾经我们对元宇宙有多么的趋之若鹜，现在就有多么的避之不及啊。那在投资元宇宙的赛道当中，哪个公司亏得最多呢？毫无疑问，当然就是在巅峰市值的时候把公司的名字改成 Meta 的扎克伯格，以前的 Facebook。 那现在 Meta 公司发布了第二季度的财报，其实我们不用看都能猜到肯定是亏得一塌糊涂。想起一年前啊，扎克伯格刚刚把公司改名为 Meta 的时候，并且提出了对元宇宙和 VR 要进行联动，那时候的未来想象是非常美好的。但是没想到一年之后的今天变化如此之大，不知道扎克伯格心里是什么滋味。I love the movement. Wait, it's disappearing. This is amazing. Hold on, I'll tip the artist and they'll extend it. Wow, brilliant. Privacy and safety need to be built into the metaverse from day one. You'll get to decide when you want to be with other people, when you want to block someone from appearing in your space, or when you want to take a break and teleport to a private bubble to be alone. You're going to be able to bring things from the physical world into the metaverse.Almost any type of media that can be represented digitally, photos, videos, art, music, movies, books, games, you name it. Now, lots of things that are physical today, like screens, will just be able to be holograms in the future. You won't need a physical TV, it'll just be a $1 hologram from some high school kid halfway across the world. And you'll be able to take your items and project them into the physical world as holograms in augmented reality too. 据 Cointelegraph 报道，
7月26号发布的2023年第二季度业绩显示 ，Meta 报告收入较去年同期增长11%，总计319亿美元。专注于元宇宙的 Reality Labs 在第二季度亏损超过37.4亿美元 ，Reality Labs 收入突破2.76亿美元，为两年来最低，与2022年第二季度相比下降了近40%。Meta 公司创始人马克·扎克伯格在财报电话会议上表示，对于人工智能的投资仍在继续，也仍然完全致力于元宇宙的愿景。多年来 ，Meta 一直在并行致力于这两个领域，并且在许多方面，这两个领域是重叠和互补的。关于亏损，扎克伯格表示，这是一个雄心勃勃的长期多方面的路线图。所以大家看得出来，扎克伯格这个人真的是非常有定力的。尽管现在公司在亏损，元宇宙话题的热度在下降，可是他对于元宇宙的坚持还是没有退却一分的。我们都知道元宇宙未来非常庞大，就目前而言，方向在哪里，怎么去发展是个谜。而在发展过程当中，大量烧钱，烧死很多公司，这也是在所难免的。所以大家来投个票，您觉得 Meta 公司是在元宇宙完成之前把钱烧完不得不放弃呢，还是说 Meta 会迎难而上，最终创建一个真正属于 Meta 的元宇宙帝国呢？评论区给我你的答案。蜥蜴人扎克伯格对元宇宙是非常坚持的，令人佩服，对吧？那似乎在这些世界级富豪身上，咱们都能看得出来一股执念的那个劲儿。小扎的死对头马斯克就是这样的，从2009年开始入驻推特开始，马斯克其实就很想创建一个新的社交平台，直到去年他以440亿美元收购了推特，这是不是也很执着？那接手之后呢，马斯克开始对推特进行各种各样的整改，最近更是把推特直接换成了 X 的标志。大家还没有反应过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的时候呢，作为品牌重塑的一环，马斯克现在已经开始收集所有带有X 的推特的账号了。当然，如果从商业行为上来讲，您是付钱给原有的 X 账号的持有人的话，这是情有可原的。但如果直接把这些 X 账号占为己有，是不是有点过于独裁了呢？随着事件发酵，这位拥有 X 的幕后用户揭露，他并未收到任何洽谈消息，只在本周二收到一封电子邮件，内文显示各账号已经被平台接管。据了解，单字母的推特账号是非常值钱的，将账号转手可以获得高达50,000美元的报酬。不过耐人寻味的是，这位用户昨日在新账号中发布推文表示一切顺利，结局美好。在这么短的时间态度出现反转，让社群开始怀疑马斯克其实是否已经给出了私下的金钱补偿方案，或者是其他的交换方式，当然目前还没有办法去证实。之前还有人爆料呢，他本来是打算给100万美元卖掉的，那么是不是如愿以偿了呢？更有意思的是啊，近期马斯克这个举动引发了很多 X 相关账号的大逃杀，据说日本天团 X Japan 就可能因为撞名下一个被收割，这也未免太霸道了吧？我觉得这跟明抢也差不了太多。好，来看今天的币圈快报。以太坊扩容方案 AltLayer 在社交媒体上表示，作为 Altitude 第三阶段的一部分，已部署超100,000个 Flash Layers。区块链数据分析平台 Arkham 已支持用户申领用户名，每名用户只能填写并申领一次，且为唯一用户名，将用于即将发布的各种功能。据彭博社报道，美国检察官表示，将撤销对 FTX 创始人 SBF非法竞选捐款的指控，称根据对巴哈马的条约义务，美国政府不打算就竞选捐款指控进行审判。据派顿监测数据 ，BSC 生态 Carson 遭遇攻击，损失约14.5万美元。目前 Carson 代币价格下跌达96%，攻击者已将窃取资产兑换为600枚 BNB， 并转至 Tornado Cash。NFT 市场 Blur 已上线 NFT 项目表现对比功能。用户可以在 Activity 页面添加自己喜欢的 NFT 系列，并按照选定时间范围比较项目市场表现。好，以上是今天全部的节目内容。如果您觉得我们每天新闻的梳理对您有帮助的话，记得要打开小铃铛，这样每一次关注每一条财富密码您都会收到提醒。我们希望和您挺过熊市，一起慢慢变有钱。明天见。